大家好，那个首先恭喜这个我们台北文学奖23届的一个得奖的一个作者朋友，然后你们手上拿到一个奖牌啊，这个题目叫《蒙家》，它是用两片一个模型，然后翻砂制作而成，然后它这个是代表啊，一个我们一个年轻的朋友，一个得奖的朋友啦，像一个小树这样子，慢慢一个茁壮，也要长大这样子，也要鼓励一个大家也不怕一个什么辛苦啊，跟一个外面的力量啊，也要应该好好的去达成你们自己的心目中的理想这样子。